好，我们谢谢长老的分享，也谢谢郑弟兄的翻译，也求神纪念他们辛劳的摆上。此时此刻，我也不有想起一个基督徒的名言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过？就是当你第一次踏进教会的时候，你是客人；第二次的时候就是主人；第三次的时候就是仆人。我想在座的话，我们大部分都是仆人，是仆人的举举手。第三次的，超过第三次的，我想大部分都是仆人。所以让神祝福我们成为我们忠心的仆人，我们一同来建造我们的教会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大家说好的话，我们一起起立唱回应诗歌《教会我所爱》120首。最后，请牧师为着我们做总结的祷告。
尽力为自己家的同时，主我们多少时候为你生的家所劳心所劳累，主求你用你的宝血再次来接近我们，让我们的心思都能够回转向你，让我们在能够享受恩典的同时，主让我们能够真的承担起主我们的责任和我们的义务。主我们真的谢谢你，主求你来教导我们，求你用你的话语来激励我们。主我们真的谢谢你，求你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能够真的有一种使命感，一直我们有一个方向感，让我们能够知道自己的使命，也知道自己的责任。我们要满心感谢赞美你。今天既然你的仆人把教会的信息摆在我们面前，我们感谢你。我们本来是世界上面的人，今天蒙了你的恩典，我们成了教会一分子，这是你的恩典。我们今天你是我们的天父，我们都是你的儿女，我们都是弟兄姐妹。主啊，我们在这个大的家庭里面，好叫我们尽了自己做儿女的本分。主耶稣，就是你赐给我们的恩赐，我们应该在教会里面彼此服侍。谢谢主的恩典。主耶稣，我们今天有软弱的弟兄姐妹来，主啊，有病的弟兄姐妹来，主耶稣，求你伸出大能的手，按在他们的头上，来医治他们，使他们完全得到平安。感谢赞美你，主耶稣。愿你的话存在每一个人的心里面，成了我们属灵的一个领域，好叫我们都因你的话得到医治。感谢赞美主，我们只要祷告，奉主圣名，阿们。弟兄姊妹，请坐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欢迎新友的时间。请问有没有第一次今天来到我们当中的新朋友？请从位置上站起来，我们大家认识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感谢主，这里有2位。还有没有？这边也有，请那个陪堂同工留意一下，这边有2位，这边也有2位，好吧？我们一起唱2次欢迎歌。我们在主里，我们真诚的欢迎你，也盼望你能够真的留下来，我们一同敬拜我们这位又真又活的神。散会后如果有时间的话，请在原位上停留几分钟，我们有陪堂同工与你分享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堂务报道。